实在太难受了。我已经持续2个星期，鼻塞、流鼻涕、感冒、咳嗽，吃了很多的东西，什么枇杷糖浆啊，我老公给我炖雪梨、甘蔗呀，什么都没有见效，实在忍不住了，我得到医院去给医生看看。医生好。哪里不舒服？他是咳嗽，从春节到现在一直咳嗽鼻塞，现在是孕26周。我的痰是浊青色的。痰多是吧？对。喉咙痒、喉咙痛嘛？喉咙痛，吞口水也痛。然后我晚上畏寒，手脚发冷。吃药有过敏吗？我不敢吃。啊。就是咳嗽比较严重的时候会引起宫缩，会有那个漏掉崩掉的情况。他这个是什么情况？是流感吗？还是？流感要做一下也是孕妇可以做吗？可以抽血。好的。之前有鼻炎吗？有一点鼻炎。对，是今天出结果吗？还是？很快，现在去做了啊。好的。老婆，你看你不是甲流也不是乙流，我觉得应该就是妊娠反应。当妈妈很辛苦，怀孕不容易啊，就看了医生怎么说咯。有点流产啊。它是什么引起？是不是因为怀孕的关系呢？应该进行治疗。那我就按照这个对，先吃。先吃几天看看什么情况给啊。先吃3天的，如果还不好再来找你。对。这些孕妇可以吃的是吧？好的，谢谢医生。好的。